说不必要上大学，上大学没有用，所以我不上大学，你觉得如何？讲这句话的人莫名其妙都有名的大学毕业，真的不需要上大学的话，他们不会说自己是哪个大学毕业的，应该不需要这个学历，跟简辉一样舍不得离开自己的职方，所以一直没有简辉，对吧？所以不要太相信搞学历的人说的不用上大学这句话。